我们是育才新闻台，我是李怡华，我是杨真。最近5、6月，台湾曾受梅雨季的影响。现在台湾正在下大雨。台湾受自由风的影响，往东北方向移动。最近时常下雨，请民众记得出门时要带雨具。最近台湾也有许多不少的灾情，现在把镜头转给特派记者。我是戴玉婷，在宜兰的平地，这是一位种稻田的3位农夫。妈呀！我的小妈呀！我们来访问。我们记者现在来到3位农民的家里，我们来访问。淹水淹得怎么样？非常水，有10公分的。然后然后惨重吗？非常惨重，非常的惨重，我的小孩全部都被淹死了。记者赶紧抓起来转，把镜头还给主播。上面的灾情看起来真的实在是惨不忍睹。谢谢收看，我们下次再会。